Mesdames et messieurs, nous roulons présentement à une altitude de croisière de 10 km. Nous allons traverser des turbulences. Retournez à votre siège et attachez votre ceinture, s'il vous plaît.为什么每年有这么发作的时候，总会让我看到有些曾经发生过的事？小姐，我们已经到了。啊，对不起。刚才飞机颠簸的时候，是哪位先生帮的我？你能帮我查一下他的名字吗？抱歉，一切发生的太快，我没注意是哪位先生，不清楚您说的是谁。好，谢谢。 不客气。Tac. Est-ce que vous êtes dispo ce soir? Ouais. On va dîner? Ok. Je suis sa fiancée. Pouvez-vous nous laisser entre nous, s'il vous plaît? C'est vrai ou pas? Vas-y, on se casse. C'est quoi ce truc? Je ne sais pas que j'ai une si belle fiancée. Vous pouvez le faire. J'ai des choses à parler avec vous. Parce qu'une femme de l'âge ne peut pas s'arrêter de l'âge et de l'autre. 约好的时间却失约，也不是一个绅士的行为。身为一个企业的管理者，连最基本的信誉都没有，这可不是一个聪明的生意人该有的态度。鲍里斯先生，一个星期前
Alice。 Votre verre d'eau, madame. Merci.看一看你的手包。有人说魔术是障眼法加骗局，我倒是觉得魔术可以让人警醒。为什么这么说？魔术的真相提醒我们， 不要被表象所迷惑，要小心惊奇之下的真相。这并不是你刚才那朵花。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你变走的那朵花，现在正藏在你的袖子里。然而这朵花是刚刚那位送水的 waitress 趁我不注意的时候放在我包里的。 那个 waitress 是你的帮手吧？ 你怎么知道？因为只有他有机会。你不可能真的会魔法。既然你连碰都没碰过我的包，那一定是有人帮过你。而那位 waitress 呢，是在你变魔术的过程中唯一一个接近过我的人。所以你们之间一定是有暗号，对不对？盛小姐，你不仅执着，而且你还很聪明。 你是在找这个吗？你是为令人亲切的女人，我能和你约会吗？如果是谈生意的话，我很乐意。为什么你对生意那么执着？因为我有一个梦想，必须要去完成。一个梦想？盛小姐，明晚我去巴黎参加舞会，希望见到你。 我们舞会见。明天见，陈小姐。除了生死，这世上没有无能为力的事。扭转局面，有时只需要找到一个对的人。 您的面具。
盛小姐。 你跳舞的时候也这么美丽的姿势，怎么了？没什么，找到你真不容易，我们可以谈生意了吗？还不行。为什么？因为你还没和我共舞一曲。 Quand la lumière est allumée, tu sors. Tu continues après elle, d'accord? Ils peuvent changer de position. Ce trou peut être ouvert. Relevez la tête. Oui. Reste comme ça. Doucement. <音>非常好，欧阳希子小姐不愧是当红的国际名模，今天的发挥很惊艳。<笑>这只是一个小小彩排而已，四大时装周我已经走到不少的层。<音>你已经是我们Alice的一份子了，希望以后我们合作愉快。秦总监的服装设计细节精致，令人赏心悦目，能成为 Alice 的代言人是我的荣幸。哦，欧阳希子小姐太客气了。 合作愉快，合作愉快。走吧。不就是一个模特吗？老大，你怎么这么惯着他呀？就凭他红，你再去看一眼他的合同，以免出什么岔子。 昨天为了拿下 Boris 的合约弄得那么晚，今天咋不多休息会儿？没事儿，我已经休息好了。辛苦虽然辛苦，但总算拿下了这份合同。有了它，Sugar Desire 就又多了一份胜算。明天去看你的啦。5年了，终于等到这一天。 我们的梦想终于能实现了！恭喜两位设计师完成了我们人生中的第一场大秀。2011年8月8日，这是一个值得纪念的日子。祝贺我们首秀成功！来，To Paris，To Paris！ 其实，明天站在这台上的人。 应该是齐磊。如果没有你，就不会有这场秀。爱丽丝是我们三个人的，齐磊已经不在了，就应该由我们两个继续完成我们当年三个人的梦想。你还记得吗？To Paris。 Cette fois-ci, nous sommes très fiers qu'Elac soit entrée sur le marché international. Cette marque s'exprime par la passion pour la vie. Elle garde l'image élégante de la femme, la personnalité unique et gracieuse de la femme urbaine moderne.
三四五六七八九十。Vous avez vu Oyan? Dis-moi, vous l'avez vu? Vous avez vu Oyan? Non, désolée, je ne l'ai pas vue, mais vous pouvez aller la chercher là-bas. Est-ce que vous avez vu Oyan? Non, justement, tu as vu l'heure, on la cherche partout. On n'a pas de nouvelles et le show va commencer. Ok, je vais la trouver. D'accord.老大，怎么办啊？欧阳希子半个小时前就应该到达秀场了，可是现在整个现场找遍了都找不到她，电话也打不通。秀场都找过了吗？都找遍了，我就差把秀场掀了。Chen, c'est la personne que vous vouliez rencontrer. Je crois pas vous connaître, mademoiselle. Montez, s'il vous plaît. Je dois refermer. Et pourquoi vous m'avez fait sortir? Vous devez m'aider à faire quelque chose de très important.秀就要开始了，大家抓紧时间，快快快快快快，准备起来，准备起来！有问题吗？j'ai entendu dire que Mademoiselle Sylvia va pas venir, c'est vrai? Bah, si elle vient pas, ça serait qui fait le final? C'est surtout la question si défilé sera annulé ou pas. 时间到了，你们在干嘛？好了，姑娘们，准备好了，展示出你们最好的一面。到底能不能行呀？我们马上就要开始了。有消息说，今天欧阳希子小姐并不会来到现场，是这样的吗？我们刚刚提出采访欧阳希子的要求被拒绝了，请问这是为什么？她今天真的不会来吗？首先，大家不要着急，今天的秀马上就要开始了，你们的问题也即将会得到答案。我敢肯定一点，今天的秀一定会非常精彩。陈总，陈总，您还没有回答我们的问题，今天欧阳希子小姐到底会不会来到现场？陈总。哎，你看这则新闻，说这场秀欧阳希子会缺席。不会吧？宣传册上写着欧阳会是压轴啊。啊，你这一张还有旁边，咱们这个警察猫太精神了啊！就这样子，警察猫真的是个屌丝。Thank you.
老大，网上还有人在针对我们，说我们的秀出了状况，欧阳西子今天不会出现。En direct de la Fashion Week à Paris, la nouvelle de l'absence d'Oyang Sizi a mis la scène dans une situation très gênante. Mais aussi incroyable que ça puisse paraître, il semblerait qu'il s'agit d'une stratégie élaborée par LAC. Dans ce défilé, les mannequins portent tous des masques à l'effigie d'Oyang et l'effet est saisissant. Tout le monde est vraiment impressionné. 哇，太聪明了，这都想得到。去校长，我要告他。可是我们已经收到那个人的钱，你以为我们还拿得到那些钱？这场精彩的时装秀不仅将波普艺术与东方元素巧妙结合，也让 Alice 的首秀大放异彩。希望在不久的将来，在巴黎时装周上能见到更多东方的时尚元素。谁说你们可以用我的肖像权的？沈一言呢？我要告他。你告我什么？你侵犯我的肖像权。门外的记者非常多，你现在就可以去。他们给了你多少钱？两倍，还是三倍？有人重金挖你是好事，说明我的眼光很正确。但是你临时缺席，这就有点不入流了。你在说什么？我怎么听不懂？你听不懂，但是你看得懂。你没有想到少了你这场秀一样可以成功。现在你的行动失败，对方还会付你钱吗？倒是你现在回来恶人先告状，说我侵犯你的肖像权。欧阳西子小姐，请你搞清楚，在合同正式解约之前， Alice 有权使用你的任何肖像。你是一个聪明人，我给你机会，但你最好不要背叛我第二次。听说沈一恩小姐和秦野设计师，你们在大学里面就是同学 ，LAC 也是你们一手创立的品牌，他能走到今天，请问你们有什么想对对方说的吗？嗯，沈小姐既是我的工作伙伴，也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LAC 能走到今天，她功不可没。如果没有她的支持和鼓励，我也不会有这样的自信。真的，真的。所以我想说的是，爷，谢谢。我也想说，谢谢。
Merci.同时，我也想要谢谢欧阳西子小姐。其实呢，刚才我所说的那些灵感，都是欧阳西子小姐提出来的，而我只是一个执行者。当初我在跟沈总还有秦总监提到这件想法的时候，我只是在班门弄斧，没有想到获得你这么大的赏识，而且还完成得如此美妙。不要说声谢谢，谢谢沈总的支持，那谢谢你沈总。西子小姐，你太客气了。接下来我们会和欧阳西子小姐有一系列的合作，她会成为我们公司下一季的代言人，也会亲自为我们公司设计下一季的新款服饰。我相信我们一对合作的非常愉快，一定如此。这场秀非常特别，我也听闻贵公司的下一个动作是要收购时尚名企 Deserve， 请问沈总传言是否属实？其实走向国际呢，是我们公司一直要前进的方向，所以我们一直都在不懈的努力。那 Deserve 又是法国老牌的时装公司，我们期待能够和 Deserve 有进一步深入的合作。最后可以请三位合张影吗？伊恩，我爱你，请你嫁给我好吗？总觉得少了点什么。伊恩，我爱你，是不是太严肃了点呢？伊恩，今天的秀那么成功，我们一起出去喝一杯吧。小姐，请问要去哪里？艺术桥。哎，还给我！我去还给我！你要找我老大求婚吗？你怎么知道？你喜欢老大，所有人都知道的好吗？公司就这么大点地儿，再说啊，做点实在有点太明显了。那你说，伊恩他自己知道吗？你就当他不知道呗。这五年以来，你一直在他身边默默的付出，你应该要对自己有信心才对。五年来，他一直把我当朋友，如果把戒指送出去了，恐怕连朋友都没得做。幸福就掌握在自己手里，就看你怎么去争取了。好多的同心锁，我们也挂一个吧。原来你
你早就准备好了。我们是要在这里挂锁，但不是今天，将来有一天，等我们共同创立的品牌能在巴黎成功举办首秀之后，我们再一起回来，把同心锁挂在这里。好。没事，谢谢。那怎么是你啊？你的美尼尔综合症好些了吗？你是？你不用像房子一样防着我。如果加上上一次在飞机上，我应该帮了你两回。啊，那天在飞机上帮我的人是你。能长得像你这么漂亮的姑娘应该不多见，我应该没有记错。我本来那天想找你说声谢谢的。但是你在飞机上走得太快了，没关系，现在也来得及。谢谢。不过你是怎么知道缓解美尼尔症的？如果我告诉你我前女友也有这个毛病，是不是会显得太巧了？你刚才是想挂锁吗？嗯。要不然我来帮你。Qu'est-ce que vous faites ? Oh, désolé, désolé. On veut seulement mettre le cadenas là-haut. Désolé, vraiment. Excusez-nous. Ok, faites attention. Oui, okay. Hein. Désolé. 本来是想帮你个忙的，没想到帮了个倒忙。要不然我再给你买把锁吧。不用了，那把锁并不是用钱就可以买到的。你要这么说的话，我更……要不然，我想个其他办法来弥补你。真的不用了，本来就和你没关系。你干嘛总要拒别人于千里之外呢？其实我没有恶意的，只是想和你交个朋友而已。实在抱歉，我今天心情不是很好，我想一个人静静。声音招呼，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我忘带手机了。刚收到 DCR 的 email， 原定明天早上9点的签约收购取消了。什么理由？邮件中没有陈述任何理由。你们跟凯瑟琳联系过了吗？电话不接 ，email 不回，一定是有人在中间捣鬼。应该是有新的玩家进来。你调查一下这几天跟 DCR 接触过的公司。明天我们还是按照原计划去 DCR， 我倒是要看看是谁在背后搞小动作。弄清楚了吗 ？DCR 为什么会突然改变主意？门西还在查，不管是什么原因。我一定要说服迪斯尔继续跟我们签
这是怎么了？发生事故了吗？堵车了。堵车？再换条道呗。后面也堵了，现在没什么办法。不行，得想个办法。已经来不及了，我先去了。哎哎，别！Bonjour monsieur, est-ce que je pourrais prendre votre auto stop？ 怎么是你啊？我也在想这个问题。你可以帮我一个忙吗？我还有50分钟要赶到迪塞尔大厦，可现在又堵车。因为沈小姐下郎的是我的荣幸，不过今天晚上能否有幸一起共进晚餐？没问题，如果你半个小时帮我赶到迪塞尔大厦，晚餐我请。OK， 成交。Centrale pour David, moto 1. Contrôle d'une Ducati blanche. Garde de ma. Salut. Pardon. C'est un petit peu long. Il est bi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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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l est bien.Excusez-moi. Moi, c'est Shen Yi-en. J'ai pris un rendez-vous avec Madame Catherine à 10h. Je suis désolée, mais la directrice ne va pas pouvoir vous recevoir. Mademoiselle Shen. Excusez-moi, Mademoiselle Shen, mais votre rendez-vous est annulé. Vous n'avez pas reçu mon mail. Catherine, Mademoiselle Shen, je suis désolée. Merci, vous pouvez nous laisser.沈总，我想我在邮件里表达得很明确了。我想知道是什么原因让你突然改变了主意。不瞒你说，有新的玩家加入了。能不能告诉我是哪一家？当然，新玩家是一家法国公司，名字叫 Lazy。啊，那我明白了。Desire 和 Lazy 同为法国的品牌，我相信 Desire 一直都在寻求改变和创新。那 Alice 作为一家中国的高级时装品牌，它未来的战略目标也是要走向国际的，所以我相信中国的市场一定是你最好的选择。他们的条件比我们好很多吗？如果你有什么想法的话，我们也是可以谈的。Catherine, excusez-moi de vous déranger. 您好。
错。